回京时遇见太子杀人，我只能装瞎。他各种试探，故意让我跨进河里，拿剑对着我，我都忍了。直到他躲在禁房，忍不下去了，死吧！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我回京的路上，马车坏了，路旁刚好有一处密林，如今3月初，桃花开得艳，云霞般落在枝头。我坐车坐得憋闷，便一个人进林子里去逛逛。我铺了块帕子在地上，刚席地坐下，忽然从背后的树干旁跌出个人来。那人穿着青色的官袍，补丁上还绣了露丝，是个6品官。他脸色惨白，双手死死捂着脖子，脖子上鲜血飞溅，喷了我一脸。温热黏腻的液体顺着脸颊滑落，我傻了。下一秒，另一道身影从树后绕了出来，手里提着长剑，一脚踩上那6品官的后背。能死在本王的剑下，是你的福气。他冷哼一声，气定神闲地把长剑插入6品官的后心处，仪态优雅，完全不像在杀人。盯着他明黄色的长袍，我瞳孔巨震。他妈的，太子！我死了！我僵在原地，心脏跳得飞快，脑子急转半天，忽然有了个主意。我伸手摸了摸脸颊，怎么下雨了？琉璃，下雨了，你扶我回车上吧，琉璃。我一边喊，一边用手撑着树干站起来，然后双手向前伸直，摸索着朝外走。太子站在旁边，一脸怀疑地盯着我，剑眉紧皱。小姐，我在这儿。琉璃提着裙摆，兴高采烈地从远处朝我跑来。咱们运气好，遇上陆夫人了，她说捎我们回去呢。太子听见了，立刻隐回树后。我浑身僵硬，死死地伸手握住琉璃的胳膊，指甲掐进她肉里。呀，小姐，你脸上怎么有血？你受伤了？我停住脚步，犹豫道：什么血？方才不是下雨了吗？一边说，一边疯狂朝琉璃使眼色，冲他比嘴型。我是瞎子，瞎子。琉璃冰雪聪明，一下就明白过来，软声哄着我：没事，咱们先回车上。小姐，方才陆夫人说她认识一个名医呢，专治眼疾的，你的眼睛有希望了。我瞪大眼睛，给琉璃比了个大拇指。干得漂亮啊！路上，我极小声地把刚才的情况说了一遍，琉璃听得倒吸一口冷气。太子萧元，萧元可不是什么善茬，他获封太子之前，一直在边关领军，是极不受宠的皇子。可前些年皇帝病重，萧元回京事急，一来二去，不知怎地，皇帝竟下旨册封他为太子。萧元只是7皇子，前头还有6位兄长，其他人自然不服，一群皇子乌泱泱地斗起来，京里没一日太平的。我父亲不过一个5品官，若是牵扯到这种大位之争里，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我和琉璃都知道事态严重，2个人当即便准备好了应对之策。我自幼体弱，时不时就要病一场。我家在京郊有一处温泉别院，比京城里暖和许多，天一冷，我就住到别院里，开春以后才回京。现在正好以此为借口，就说这次得了眼疾，去庄子里休养的。太子一时半会还不知道我的身份，我让琉璃立刻派人回庄子，几个贴身伺候的人都对好口供，还收买了给我看病的大夫。回到家，母亲知道我双目失明，抱着我哭了一场。瑶瑶放心，娘一定会找大夫治好你的病。应对完父母，我回到房里，筋疲力尽地靠在门框上。那身带血的衣服刚上马车就换过了，可背上黏糊糊的，出了一身汗。我叫琉璃放水沐浴，浴桶就在卧房里，摆在屏风后头，对着一扇窗户，窗外是一株玉兰树，有一缕一缕的幽香顺着窗子缝隙钻进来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整个身体都放松下来，解开腰带，脱掉外袍。脱到中衣的时候，我看见窗子忽然向外打开，一个黑衣人速度极快地跳了进来，然后伸手掩好门窗。我吓傻了，是太子，他要来杀我灭口了。太子抱着双臂靠在墙上，他显然没想到我正要沐浴，意外地挑了下眉头，而后噙起一抹淡笑，一副看好戏的样子。我僵在原地一动不动。太子好像不是来杀我的，所以他是来试探我的。要命还是要名节？这还用想吗？只犹豫1秒，我就干脆利落地脱掉中衣，随手把衣服朝太子脸上一甩，正好挡住了他的视线。我跨进浴桶，浑身泡在温水里，
蒸汽氤氲，我长舒一口气，然后眼睁睁地看着太子摸了摸下巴，忽然从袖子里抽出匕首，在指尖把玩着转了2圈。什么？萧元，你是不是人啊？我是个瞎子啊？这都下得去手，你的良心不会痛吗？我又惊又怒，怕得要死，面上却只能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。浴桶旁摆着一把椅子，椅背上挂了我的衣裳。太子施施然地走到椅子旁坐下，翘起2郎腿，长手一伸，横过水面，匕首一下对准我脖子，一下对准我胸口，仿佛在考量从哪里下手比较好。看着一点亮光从鼻尖闪过，我吓哭了。我睁着眼睛，眼泪一滴接一滴地从脸颊上滑落，滴进水里，荡起一小片波纹。太子眉头一挑，握紧了匕首。我忙伸手捂住脸颊，长叹一口气，向后靠在浴桶壁上，两眼无神地盯着天花板。萧元，听说你要定亲了。太子，我知道我没资格喜欢你，你是太子，我父亲不过一个五品官，本就门不当户不对，我也不奢望能嫁给你，可如今我双眼已盲，怕是日后见你一面都成奢望。你穿红色的衣裳，一定很好看吧？呜呜呜，萧元，我自言自语一阵，唉唉哭泣，墨发散在水里，眼尾通红，将楚楚可怜4个字演绎到了极致。太子傻眼了，猛地收回手，不知所措地看着我。面对一个眼瞎不着寸缕还暗恋你的少女，你他妈还能下得去手杀人？我服你！我哭得更可怜了。3年前你带兵回京，一身戎甲端坐马背，我一见倾心，再不能忘。停顿片刻，我用水抹了把脸，皱着眉低声叹气，满怀哀伤。萧元，不知道你什么时候才会注意到我呢？太子浑身一僵，指尖的匕首掉落在地，发出一声脆响。我忙转过头去，谁在那儿？琉璃吗？姑娘，可是要茶？琉璃在门外喊了一声。萧元见状，立刻捡起匕首，打开窗户翻了出去。一阵冷风卷入室内，我心头一松，整个身体滑进水里。脑子里把刚刚发生的事情复盘一遍，我拍拍胸口，冲自己比个大拇指。沈瑶瑶，你真是个大聪明啊！刚才应对巧妙，全无破绽，希望萧元不要再盯着我，就当个屁把我放了吧。第2天父亲下朝回来，我才知道我把事情想简单了。瑶瑶，一会大理寺少卿陆大人会找你问话，你去换身衣裳，准备一下。母亲大惊，老爷，瑶瑶身子不好，又受了惊吓，怎么好再去见什么陆大人？你回绝了便是。父亲眼睛一瞪，把手里的茶盏重重搁在桌上。你这妇人懂什么？昨日裴御史被人劫杀在进京的桃林外，圣上龙颜大怒，便是翻个天也得把杀人凶手找出来。陆云锦肯上门询问已是客气，我如果推3阻4，他一纸诏令拘了瑶瑶回大理寺，那才真正是颜面扫地。裴御史的尸体被发现后，他临死前1天弹劾3皇子的奏折也刚好呈到了御前。奏折上参3皇子10大罪，3皇子吓得面如土色，跪地求饶，说裴御史诬陷他。朝臣不服。哼，若真是诬陷，怎么有人还眼巴巴地派人去刺杀他呢？裴御史以自己的性命证明了那封奏折的真实性。3皇子百口莫辩，当天就被皇帝下令押入宗人府。3皇子母家世大，是太子萧元最大的竞争对手。这下变故，他母家立刻开始行动，找了素有神探之名的大理寺少卿陆云锦，亲自办这桩案子。瑶瑶，昨日你恰好路过那片桃林，你同陆大人老实说便是，他不会为难你。父亲温言安慰我几句，我心里吓得更厉害了。裴御史是2皇子手下的得力干将，他这一死，众人都疑心是3皇子刺杀的。3皇子肯定怀疑是2皇子的苦肉计，2个人闹起来，最后便宜的还是太子。他心机如此深沉，我真能骗得了他吗？饭后，我坐在湖心亭里喂鱼，前面的丫鬟发出一阵骚动，我便知道是陆云锦来了。陆云锦是出了名的好相貌，芝兰玉树，公子如玉。当年状元及第时，半个京城的闺秀都挤在长安街上朝他丢帕子。我也去丢过一回，嫌帕子轻飘飘的丢不远，在里面包了石头，一下砸中他的后背，我还跟2姐吹嘘好久。沈姑娘，府上这锦鲤养得不错。一道清冷素爽的嗓音在背后响起，我心头一凛，
丢下手里的馒头屑，叹口气。我眼盲之前最喜欢看他们争食，现在看不见了，听个水声也是好的。陆云锦一身绯色官服，仪容更甚往昔。我转头看向他的方向，借着装瞎的机会，盯着他的脸不动。陆云锦被我看得尴尬，低咳一声，伸手在我眼前挥了挥。姑娘这眼疾有几日了？小2个月了。本官会些岐黄之术，沈姑娘可否伸手让我看看？离谱，什么高超的医术？难道看个手，你还能看出来我是装瞎的吗？我才不信。我无所谓地摊开双手，伸到陆云锦面前。看吧。陆云锦低头端详一阵，而后抬起头，双目如电，直视着我的眼睛。眼盲之人向来习惯伸手去触碰身旁的东西，手心难免会有些细小的伤痕。2个月时间，指尖也会长出薄茧，姑娘的手倒是保养得好。靠，好有道理，吓死我了，不愧是最年轻的大理寺少卿。我这人有个毛病，受到惊吓之后，反而呆若木鸡，半天才能反应过来。等回神之后，之前那种惊恐的情绪已经过去了，因此依旧面无表情。从小父亲就夸我，泰山崩于前而色不变，有大将之风。我面不改色的点点头。有道理，不过我这2个月整日在床上躺着，凡是有丫鬟伺候，甚少去碰其他东西，倒叫大人失望了。大概是我态度太过沉着冷静，陆云锦不再纠结这个点，话锋一转，忽然提到了那日在桃林里的事。那日沈姑娘和我母亲同车回来，上车前先进自己马车换了身衣裳。姑娘不过下车走了1炷香的时间，为何要特意更衣？可是衣服上沾了什么不该沾的东西，譬如血迹。陆云锦突然凑到我面前，压着嗓音，一寸一寸探究我的神情。我更慌了啊！对，我为什么换衣服呢？脑子急转片刻，我脸颊通红的低下头去。陆大人，我是去小姐的，看不见，尿到裙子上了。陆云锦没料到我回答的这么直白，他明显愣了一下，不自在地避开视线。马车里都备有公桶，沈姑娘既然行动不便，为何还特意下车去方便？我从来没想过有一天会和大名鼎鼎的状元郎当面讨论我尿尿的事，但是抛弃了羞耻心，我反而有一种死猪不怕开水烫的豁然。哦，我喜欢在野外小姐，迎着风，闻着花香，有一种快意。我在说什么？哈哈，无所谓，毁灭吧。陆云锦白皙的俊脸一下涨得通红，他努力维持专业的态度，继续审问。那姑娘在桃林里方便的时候，可有听见什么声音？有人喊救命？有人说话吗？我摇摇头，没听见，尿尿声音太大，盖过了其他声响。陆云锦说不出话来，他抿着唇，冷静片刻，强行圆了几句场面话，匆忙离开了。姑娘日后若想起什么，务必告诉本官。等他一走，我立刻垮下肩膀，深吸一口气，靠坐在廊椅上。琉璃急匆匆地跑过来，小姐，怎么样了？我叹气，陪我回房间上吊吧。琉璃大惊，什么？小姐，咱们被发现了？没事，哎，我就是感觉接下来几天不想见任何人了。我在房里躲了几日，大门不出，二门不迈，妄想着等这件事风头过去。没想到陆云锦查了几天，这事却又有了新的进展。具体什么进展他也不说，只说已经有了嫌犯，但具体过程却需要我的配合。我很为难。陆大人，你看我眼睛不便，还去参加什么赏花宴，不合适吧？陆云锦板着脸，是通知你，不是恳求你。说完很避嫌地退了一大步，站得离我很远，仿佛我身上有什么脏东西。我难道还能尿你身上？气死了。陆云锦说的赏花宴就办在平阳公主东郊的温泉庄子上。平阳公主和二皇子一母同胞，是圣上跟前最受宠的公主。庄子里种了大片大片的花木，桃红柳绿，各尽芳菲，景色极好，我却没有心情欣赏。因为我一进院子，就看见不远处的凉亭里有几道明黄色的身影，几位皇子或站或坐，太子也在其中，正饶有兴致地盯着我看。陆云锦，你带他来做什么？陆云锦不动声色，淡淡地看了太子一眼。哦，殿下认识他？完了，我脑门开始冒汗。我一个五品小官之女，身体又不好，
大部分时间都宅在家里，太子怎么可能认识我？萧元啊，萧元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就暴露了，你这个蠢货，不要连累我啊！我僵在原地，太子却轻笑一声，朝我的方向一抬下巴。你问他。所有人的视线都射向我，我捏着拳头站在原地，脸憋得通红，支支吾吾说不出话。平阳公主见了，气鼓鼓地瞪我一眼。怎么谁都认识他？他是哪家府上的？陆云锦，你同他又是什么关系？听到我父亲只是个五品的户部郎中，平阳公主更不悦了，她烦躁地扯了下旁边枝头垂下的柳条。这种人也配跟我们玩？你带来干嘛？裴御史出事时，他就在那片林子里。这几日我要贴身护着他，须臾不离。陆云锦说完，所有皇子表情都变了，二皇子更是激动地直起身子。哦，那他看见什么了？陆云锦遗憾地摇头。沈姑娘身患眼疾，双目不能视物，不过她耳力过人，倒是听到一些线索。这个就恕在下无可奉告了。我脑子里嗡的一声，脸色瞬间变得惨白。他妈的，陆云锦这个贱人！我知道他的意思了，他故意把话说得不明不白，这是拿我当鱼饵了，诱人上钩呢。在他的视角，真凶会疑心我听见了什么动静，派人杀我灭口，到时候他就可以顺藤摸瓜，揪出凶手。你可真机智啊，不顾人死活的机智。果然，二皇子眼前一亮，走近了几步。陆大人，那你可要护好这位沈姑娘，不然有些人听了，只怕宗人府里都待不住，要跑出来杀人呢。五皇子和六皇子都是三皇子一派的，听见二皇子这样说，顿时气得上前同他理论。二皇兄什么意思？这桩案子还没定论呢。有些人可别是贼喊捉贼，就是沈姑娘，你今儿在这园子里，可得离这位二皇子远些。几位皇子当着我的面吵吵嚷嚷的，我听得汗都滴下来。我什么身份，配听这些话吗？好在平阳公主及时解围，她翻个白眼，冷哼一声道：都吵什么？审案子自然有陆云锦，你们谁都别瞎指挥，给他压力。说完直接过来拉我的手。你放心，既然他说要护着你，今日在我府上，我自然不会让你少了一根毫毛。我忙搂紧了平阳公主的胳膊，一脸感激的点头。公主，你真是个好人。宴席设在湖边的水榭里，平阳公主把我的位置安排在她隔壁，叫她的贴身丫鬟亲自给我布菜。我机械地吃着菜，味同嚼蜡，根本没有品尝美食的心情。因为太子就坐在我正对面，一双狭长的凤眼微微眯起，手指在桌上规律地敲击几下，忽然笑道：能叫简秋姐姐亲自给你布菜，倒是你的福气。是你的福气这几个字，他特意加重了语气，很耳熟的腔调，仿佛在哪里听过。我愣了一秒，一个念头窜入脑中：能死在本王的剑下，是你的福气。我全身血液顿时僵住，浑身如坠冰窟，一颗心直直地沉到了脚底。要死了，完蛋了！当时裴御史跌到我面前，发出响声，太子杀他的时候就说了这一句话。我只是瞎，又不是聋了，不应该毫无反应的啊。这个破绽太大，到底该怎么才能圆回来？毁灭吧，打个雷把这座亭子劈了，下陨石砸平京城吧！啊，我活不了了。简秋姐姐以往是跟在母后身旁伺候的，她自己一刻也离不得。等你开了府，却又巴巴地把人赐给了你。平阳，你这恩宠可把我们兄弟几个都盖下去了。几位皇子七嘴八舌地聊天，简秋笑着摇头。几位殿下抬举奴婢了，沈姑娘，这菜可合胃口。沈姑娘，简秋提高音量，大家都朝我这个方向看过来，我却愣在原地，依旧一动不动。直到平阳公主出声提醒，我才反应过来，忙红着脸给简秋道歉。对不住，刚刚没听见。我眼前一亮，顿时计上心来。我这人打小有个毛病，经常爱发呆走神，走神的时候，旁人说什么都听不见，叫各位看笑话了。解释很牵强，但好过没有，也不知道太子能不能信。我双眼发直，盯着太子的脸看，他不动声色，看不出什么表情，旁边的五皇子却笑着插嘴。可真是巧，前儿陆大人盯着勤政殿旁的一丛竹子发呆，首辅大人连喊三声都听不见。
首府赞他有王阳明之姿，看来沈姑娘也是个擒思哲的妙人。啊，对，你怎么这么会解释？我就是爱思考人生哲学啊。我感激地看向五皇子，太子若有所思地看了我一眼，仿佛信了。我立马松一口气，刚刚太紧张，现在一放松就想去方便。我向公主告了罪，简秋亲自带着我去如厕。离水榭不远就有一处花厅，简秋扶我沿着湖边走，湖岸在前头拐了一个弯，简秋却忽然松开手，站在旁边不动了。太子懒洋洋的嗓音在身后响起：“往前直走就是了，我跟着你，别怕。”青石路沿着右手旁拐了个弯铺设，我再往前，必然一脚跨进湖里。太子不怀好意，分明是还不信我，故意试探。我心中哀叹，却只能装作感激地点点头。多谢太子殿下。然后伸直双手，摸索着朝前走去。就在我一脚快要踩进湖里时，简秋忽然在身后喊道：“沈姑娘且慢！”她快步追上来，一把握住我的手腕，带着我朝右边走，轻笑道：“姑娘怎么一个人走得这么快？”我紧绷着的背部放松下来，这个考核算是过了吧？没想到我还是太天真了。公主府的净房很豪华，摆着屏风，燃着熏香，紫檀木镶金的公桶旁边甚至放了张椅子。我也不知道椅子是干啥用的，但是此刻太子正大马金刀地坐在上面，双手抱臂，眼神锐利地盯着我看。简秋又及时消失了，我伸手扶着墙，额角青筋跳动。受不了了，太子还能更变态一点吗？看完我洗澡，要看我如厕，活下去真的好难啊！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我只是个云英未嫁的美少女啊！指甲抠入墙壁，我深吸一口气，摸索着往太子靠近。想逼死我是吧？我不能一个人受辱。我手朝前晃动几下，刚好碰到椅子扶手，我握住扶手，提起裙摆，往太子腿上一坐。不愧是公主府，连公桶的设计都别具一格，这样温热有弹性，也不知道是什么材料做的。太子，我伸手拍了拍太子的大腿，在这样的公桶上如厕，感觉自己啊！太子猛地推了我一把，面红耳赤地跑了。我从地上爬起来，邪魅一笑，跟我斗，这几天我丢的脸比吃的饭还多，我有什么好怕的？出了净房，我哭哭啼啼地拉住简秋的衣袖。简秋姐姐，好可怕，刚才公桶突然弹起来，把我撞飞了。简秋，嘿嘿，沈姑娘说笑了。回到宴席上，太子装没事人一样，淡定自如地喝着酒，耳尖却是通红的。几位皇子时不时地向我套话，我都摇头，一脸真诚。我当时在发呆，什么都没听到，陆大人是瞎说的。陆云景满意的点点头，不错，就按这么说。可恶啊！陆云景目的达到，用完午膳就带着我离开了。沈姑娘不用害怕，本官已经让人在沈府埋伏好，今晚不管来的是谁，都叫他插翅难飞。结果陆云景埋伏的太好了，皇子们又不是傻子。一连几日，沈府都风平浪静，半夜连只蚊虫都不曾光顾我的闺房。陆云景又特意让我经常出门，还放出风声，说案子已经有了眉目，3日后连同刑部、督察院3堂会审。这一下，终于有人按捺不住了。大明寺在南郊附近，寺庙后山植被茂密，连着南山。陆云景说，这地方最适合行刺，一击得手之后，从南山逃跑，便如水入大海，无迹可寻。他带着我在后山闲逛，专挑僻静的小路走。我吓得脸色发白，紧紧握住他的胳膊。陆大人，我们这样太明显了，到底行不行啊？陆云景轻哼一声，胸有成竹。我们这是阳谋，他知道这是本官给的机会，却不得不上钩。那你要保护好我啊！我感觉陆云景的算盘要落空，因为只有我知道，真正的凶手是太子。太子武艺高绝，想杀我易如反掌，前面几次试探，却屡次放过了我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我演技精湛，他应该相信我真的什么都没看见听见，才不杀我的，那自然也犯不着现在再来行刺，把自己暴露了啊。这么一想，我又放松下来，没啥好怕的。谁料我们往前拐了个弯，迎面就撞上了太子萧元。他今日一反常态，没有穿明黄色的蟒袍，
反而穿了件青色长衫，和背景的山林融为一体。陆云锦脚步一顿，握紧我的胳膊。太子殿下，可真是巧了。萧元板着脸走过来，扯住我另一只胳膊，往他身侧用力一拉。不巧，本王在此恭候多时。瑶瑶，琉璃怎么没跟着你？你贴姓陆的那么近做什么？太子语气艰涩，饱含醋意，我都听傻了。陆云锦也大为震惊，看看他，又看看我，伸手指着我们两个。你们两个？太子点点头。我们相识已久，早就互定终身。瑶瑶把事情都告诉我了。陆大人，你拿他当鱼饵，可曾考虑过他的处境？太子也猜到陆云锦在钓鱼执法，所以他相信我什么都没听见。那他现在特意等在这里，说这些是要干啥？我感觉脑子乱成一团浆糊，不会思考了。正一脸懵逼时，远处忽然传来一道尖利的破空声，一支箭矢旋转着呼啸而至。我瞳孔骤缩，千钧一发之际，太子一把搂住我，往旁边一避。我堪堪避过了箭头，太子胳膊却被擦伤了，溅起一大捧血花。从斜前方的密林里钻出一队黑衣人，举着刀剑朝我们冲过来。太子勃然大怒：陆云锦，看你干的好事！瑶瑶小心！陆云锦和那群黑衣人混战在一处，太子也抬手挡了几招，然后拉着我转头就跑。他跑得飞快，两侧有枝叶从我脸颊扫过，勾住我的发钗，我一会功夫就披头散发，像个疯婆子似的。我喘着粗气，脑子依旧是懵的。不是，这都谁啊？太子才是凶手啊！那现在这些杀人的又是谁？刚才那些黑衣人出手狠辣，招招致命，又不像是假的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我很快就跑不动了，太子把我背在背上，猫着腰在密林里钻。沈瑶瑶，抱紧了！他满头大汗，嗓音发干，我更不懂了。刚才如果我死在黑衣人剑下，他不是刚好达成目的，他为什么又要救我啊？算了，大脑超负荷，想不通我就不想了。反正他花那么大力气救我，总不会又要我的命。背上忽然一凉，有水滴密密麻麻地落下。我抬头一看，远处层云翻卷，雨势渐大。太子松口气，雨水会冲刷掉我们的脚印，他们追不上来，我们暂时安全了。太子找到一处隐蔽的山洞，带着我躲进洞里，又在洞口稍微布置一番，遮掩好痕迹。我坐在地上，握着裙摆，凝出一团水迹，开始出言试探太子。太子殿下，刚才那些刺客都是三皇子派来的吗？我好害怕。我抱紧膝盖，脸朝着太子的方向，一脸羞涩。殿下是怎么知道陆大人以我作饵的？又怎么会恰好出现在此处？太子在洞里捡了些枯枝，升起火堆，走到我旁边坐下，处理自己胳膊上的伤口。我猜的。昨日宴席上，看你表情诚惶诚恐，我便猜测是你被陆云锦利用了。他那人素来如此，为达目的不择手段，不顾旁人死活。我放心不下，今日特意跟来看看。呵呵，好善良，好关心人哦，我都要感动了。我害羞地抿唇一笑，伸手捂住心口。没想到太子殿下这样关心我。我注意你很久了。太子忽然握住我的手。3年前我带兵回京，于千万人中一眼就看中了你。你一袭白裙，站在人群中，花容月貌，我一见倾心，再不能忘。我嘴角的笑意瞬间僵住。太子看着我，深情款款，我盯着太子，双眼发直。这熟悉的配方，熟悉的味道。他妈的，大意了，太子还是在试探我，他还是不相信我。那你花那么大力气救我干嘛啊？让我死了算了。我实在搞不懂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，但是站在太子的角度，我暗恋他被他听见了。这个时候他也对我表白心迹，那我是不是该有所行动？我顿了片刻，握紧太子的手，眼含泪花。那我们这不就是两情相悦？太子，实不相瞒，我心悦太子已久。我扑进太子怀里，抱住他。嘤，萧元哥哥。手下的身躯瞬间僵硬。我仰起头，太子如玉般的脸庞笼罩在橙黄色的火光下，眉角疯狂抽动。我心里窃笑，不是学我吗？恶心我，吓唬我？呵呵，来呀，让你知道
摆脱羞耻底线以后的我有多可怕。太子低头看着我，眉头紧皱，眼神晦涩不明，像一汪深潭。就在我以为他要退缩的时候，他忽然拉住了我的手，哑声道：瑶瑶，衣裳都湿透了，脱下去火边烤一烤。我大惊，本能地瑟缩了一下。这不好吧？太子眼中瞬间闪过一道锐芒，我反应过来，他还是在试探我，我要稳定好痴恋他的人设，不能崩啊。我害羞地侧过头，伸手摸上他的腰带。萧元哥哥的衣裳也湿了，要脱一起脱。太子，我和太子互相试探，彼此都想逼对方退一步，露出马脚。如果我输了，暴露我不是瞎子，那结局就是我死。如果他输了，暴露他言语前后不搭，逻辑不通，他并没有心悦我，那他出现在这里的目的就很可疑。那结局就是，还是我死。那我在干嘛？该死的，我好像想差了，我应该立一个害羞的人设，躲在旁边不说话就好了啊。我心中懊悔不已，却已经来不及了。洞内狭小，火光燃烧，气氛陡然变得很暧昧。我坐在太子怀里，太子伸手抚着我肩头，嗓音沙哑：沈瑶瑶，你当真心悦本王？我点头，视死如归地盯着太子。萧元哥哥在怀疑什么？太子瞳眸漆黑，眼中倒映着火光，也映出我单薄的身形。我们两个凑得太近了，呼吸交缠，我心跳如鼓，鼻息间全是太子身上清幽的冷松香味。火星跳跃，干柴被燃烧的发出一声脆响，太子忽然低头凑了过来，怀疑你是个小骗子。太子亲我了，我整个人都麻了。为什么？到底为什么情况会变成现在这样？幸好没多久以后，外头有喊声传来：太子殿下，以你之气顿消。我们两个同时清醒过来，太子把外袍披在我身上，在外头等着。洞外，陆云锦一身破衣烂衫，看见我们毫发无损地出来，长舒一口气：太子殿下，刺客抓到了。刺客是死士，嘴角藏着毒药，可他衣服上却沾着异香。陆云锦顺藤摸瓜，排查了整个京城的香料铺子，最后查出这香味是二皇子府上一名丫鬟的。这下真相大白，二皇子派人行刺我，那他就是真正的凶手。三皇子的嫌疑被洗清，可是裴御史参他的奏折里，许多罪状却都是有真凭实据的。他虽然被放出宗人府，但也被皇上剥夺了封号。最后，只有太子才是真正的赢家。我一下就明白过来，那些刺客全是太子派的。他那日出现在后山，一是为了陷害二皇子，二是为了自证清白，三是顺便在试探我，想看看我到底有没有看见。好一个一石三鸟，我吓得冷汗直冒，不停地在脑子里复盘自己当时的应对有没有漏洞。应该没有吧，我都赔了一半清白了，他这还能再怀疑我？我心中忐忑。与此同时，一桩谣言却风一般传遍了整个京城，说太子心悦我已久，那日偷偷跟着我们上南山，结果遇到刺客，我竟不顾自己生死，拼死救了太子。两个人双向暗恋，最终修成正果，真是可歌可泣。我父母大惊：瑶瑶，外头都说的有鼻子有眼的，你的名节已经全毁了，这该怎么办？我脸色灰败：我也不知道，要不我出家？怎么，瑶瑶不是说心悦本王，这就想不认账了？太子一袭明黄色的蟒袍，抬脚跨入厅内，我父母忙低头行礼。他今日戴着金冠，眼神凌厉，气度威仪，我吓一跳，立马扯起嘴角。我说的是出嫁，萧元哥哥，你是来提亲的吗？我循着太子的声音摸过去，抱住他的胳膊。我们都这样了，不成婚很难收场呀。太子眉头跳了跳，却伸手揽住了我的肩膀。好啊，我这就向父皇请旨。有人说，撒一个谎，要用无数的谎话去圆。我就这样莫名其妙嫁给了太子，本来以我的身份是不够格的，可坊间都传言我救了太子一命。我母家势弱，其他皇子也乐见其成，纷纷出手撮合这桩婚事。我一个眼瞎的五品官之女，居然就成了太子妃。洞房夜，我头上盖着喜帕，坐在床上发呆。之前装也就算了，现在我和太子成婚，日夜同处一室，我肯定会露出马脚的。到时候怎么办？要不我就找个机会说自己复明了。
现在会不会有点刻意？对，我再装1个月，到时候就说被御医治好了，就这么办。而且就算有一点刻意，我们都成婚了，他总不会连太子妃都杀吧？我正想得入神，门外忽然传来一声低喝：“把他拖下去！”太子殿下饶命，我伺候了您15年，这件事我不是有意泄露的，饶命啊！哼，本王最恨撒谎背叛之人，拖下去，杖毙！太子冷漠的嗓音传来，我吓得揪紧喜袍。妈呀，吓死了！认识15年的都杀，我算个屁啊！我决定先继续装瞎，装一辈子都行。房门打开，太子走到我面前，掀起盖头。他今日穿了一身大红喜袍，面如冠玉，眸似朗星，俊得我呼吸一滞。平心而论，太子长得很好看啊，这桩买卖不亏。沈瑶瑶，太子俯身凑到我耳旁，刚才你听见了，撒谎的人是没有好下场的，你可有事情欺瞒本王？我吓得心头狂跳。没有，我从小就老实，不会骗人的。太子轻哼一声，张开双手，替本王宽衣。我伸手往他腰带上摸去，他却往后一退，再往下一点。我僵住了，我能怎么办？当然是屈服啊！我总不能为了自尊，连命都不要了吧？古有勾践卧薪尝胆，今有我沈瑶瑶忍辱负重，生活不会辜负你受过的苦难的。第二天醒来时，我恍惚间还以为自己在闺房，我揉了揉眼睛，琉璃光线太刺眼了，把窗帘子拉上。话音刚落，才反应过来腰间怎么还搭着一只手。我低头看了一眼，瞬间石化。曹！我整个人都吓傻了，身体绷紧，大气都不敢出。太子却翻个身朝另一侧睡了，呼吸深长，一听就睡得熟了。我这才松口气，老天保佑啊！接下来的几天，我更加打起12万分的警惕，能不说话尽量不说话，免得暴露。谁料到晚间，太子忽然丢给我一身衣裳，这是给你新做的衣裳，等会换上，陪本王去书房。我看着手里半透明的布料，手不可遏制地颤抖起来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结结巴巴道：“这布料摸着很薄呀，现在外面风大，很冷的。从卧房到书房要经过一条连廊，晚间虽然护卫都在院外值守，但廊下每隔几步就有丫鬟伺候。我要是穿这个走出去，立马抹脖子上吊。太子还在逼我，冷吗？如今已经6月，爱妃说笑了。换上。”太子把衣裳塞到我怀里，我坐在床上，提起衣裳，这几片破布也能叫衣裳，他怎么好意思的啊？我继续求饶，要不就在房里穿吧，我不想去书房。太子点点头，也行，那就在房里穿。太子斜靠在榻上，手肘搭在一旁的案几上，他人高马大，手肘稍微往桌上一推，旁边的茶碗眼看着就要翻了。我立马惊呼一声，小心！太子出手快如闪电，伸手扶好茶碗，半点茶水都没有溢出。他松口气，继续一脸兴奋地盯着我。快换！我感觉好像有哪里不对劲。我们两个互相看着对方，我神色惊悚，战战兢兢，太子却依旧没事人一样。瑶瑶，快换给本王看看。我愣住了，我不可置信地伸手指了指茶碗，刚才茶碗差点翻了。太子不以为意，这不是没洒吗？没事，你快换衣服。我是瞎子，不是傻子。我再也忍不了了，下一秒，我把手里的破布往地上一丢，扑过去死死掐住太子的脖子。士可杀不可辱，我跟你拼了！太子哈哈大笑起来，搂住我的腰，向后倒在榻上。我从来没见他笑得这么开心过，满腹恐惧化成熊熊怒火。我用力在他胸口捶了一拳。你什么时候发现的？太子还在笑，凌厉的眉眼弯起，格外柔和，傻子似的。我突然就没那么怕他了。哈哈哈，你要听实话还是假话？假话，刚刚发现的。实话呢？桃林里那天就发现了。什么？我瞪大眼睛，气急败坏。这不可能。我骗你的，确实是刚刚才发现的。我一脸迷茫，你不是最恨撒谎的吗？你不杀我，我们的相识整个过程全是一场谎言，
而且我握着太子那么大的把柄，要是有朝一日两个人翻脸，他怎么还敢留着我？他没说话，低头吻了下来。窗外海棠树盛开，一阵风吹过，洒落满地花瓣。很久以后，他才在我耳畔低声说道：“先养着，再等一等。”后来太子登基为帝，册我为后，我的把柄彻底没了用武之地。我比他更明白，夫妻一体，他倒下了，第一个倒霉的就是我。到这时候，我才真正松了口气，也才知道他说的等一等，等的是什么。番外太子视角，我杀人的时候，意外发现旁边树下坐了个小姑娘，她瞪圆眼睛，神情惊恐得像一只小兔子。这下麻烦了，我虽然很少杀无辜妇孺，但是官大业倒由不得我心软。我拔出剑，皱眉看着她，她却忽然撑着树干站了起来。下雨了吗？琉璃，下雨了。她伸出手摸索着朝前走，迈步干脆，步伐利索，完全不像一个瞎子该有的样子。我差点笑出声来。呵，还挺有趣。这么怕死，想来也不敢把我的事都搂出去。当天晚上，我翻窗进了她的闺房，小姑娘正要沐浴。我收回刚才的话，不算小姑娘了。我看着她装模作样的眼瞎子，全身破绽，便想掏出匕首吓唬她。她果然吓哭了，下一秒却说出了让我更意外的话：“倾慕我？事情好像更有趣了。我在军中凶名赫赫，京城里的闺秀见了我，10个有9个怕的，倾慕我倒是头一次听见。何况京城里聪明人装傻，我见多了，傻子装聪明，还这样自以为是的，却极难得一见。我便起了逗弄他的心思，本来只是感觉好玩，可事情好像逐渐不对劲。2个人躲在山洞里时，我几乎情难自禁。想了想，知晓我秘密的人取回来放在身边，似乎才是最不错的选择啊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